后来继续正段消息，来看民进党的副总统参选人萧美琴防质疑过去捌放弃过中华民国的国籍，那真正安尼是无参选的资格哦。萧美琴早起到台中走行程，特别公开来回应，讲伊2002年就已经来放弃掉美国籍，依照着国籍法。 伊的爸爸是台湾人，所以伊一生出来就有中华民国的身份。但是因为伊是伫日本来出世，无法度依照着户籍法来领取着身份证。但是就伫做交选立委的同工，都已经摕到身份证了。上新的消息，内政部讲3位副总统的参选人，中华民国的国籍拢符合着相关的规定。 临时增加的访问行程，民进党副总统参选人萧美琴要来慎重澄清。我从来没有放弃过中华民国国籍哦，所以也没有回复的问题。萧美琴亲身出来要甲这几天的国籍法、户籍法两条法律南做伙的争议一概交代清楚。 可能很多人搞不太清楚哦，有国籍没户籍，在台湾的入境也好，或者是工作哦，其实在待遇上有很大的不同。 萧美琴伫咧日本出世，老爸是台湾人，老母是美国人。照中华民国国籍法，属人主义，伊一出世就有中华民国的国籍。那照户籍法，萧美琴是海外出世，所以是华侨。照规定，就无法度领国民身份证。 但是我担任侨选立委的当天，就任当天就取得了我们中华民国的身份证。竞选总部一直在催促我回来参选的之前，我就请他们说，是不是要把我的身份全部都查清楚？萧美琴敢若无受影响，照常走行程，载步到台中，陪立委车队扫过，和选民互动热烈。 实际上，事实查核中心2号已经伫咧网站公布查核结果。萧美琴伫咧2002年7月22号已经放弃美国的国籍。我这个美国籍在2002年就放弃了那手上相关的证明资料文件都有。我选立法委员也选那么多次已经经过考验。中选会会伫咧12月初5公布参选人的国籍查证结果，无论是倒一个党派，副手的国籍，拢互人真关注。 Hello， 大家好，我是林依文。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